所有的作者，全世界性的作者，你可能你我们当我们台湾许多的作家的名字也都在这里面，我相信可能有些人查过哈，所以他这是都是用号码来代替。然后下面呢，也就是说，意思就是说，这下面 expression， 我这是英文版，然后我有中文版，然后可能有法文版、意大利版，什么都有。那就是 content， 就是内容是英文为主，内容是中文的。然后下面的它的载体就是，好，我这个是英文是纸版本，然后我有 PDF， 我有print， 是中文的 print， 我有 DVD 1、DVD 2。这样子，这些 DVD 1 DVD 2都是连接在这个 Chinese version， 然后我的英文版本呢，我就继续编下去，编到我自己图书馆里面的这一本，我图书馆拥有这本，那这一本呢，在我学校图书馆就是这个 link， 你打上去啊，你按下去就会看见这个 bibliographic record， 在我们学校的那个 online catalog， 就是 OPAC。里面，好，这就是整个一个大概的一个流程。那就说到 RDA 这样子的一个 toolkit， 对不起，有时候就是这个翻译不太灵光，那同学明白就好哈。所以这个RDA 呢，它是你就可以看见它是分。两个主要的部分，然后呢又有分项，下面部分它就是一层一个层次一个层次的来给你解说，那你也可以很容易的就可以找到你所要知道的这个规则，你要去哪里找，去哪里运用。好，所以像这样子的这些东西，我想说你们等你们有了 RDA 的时候，你们可以自己进去运用，所以也就不要花时间去讲，因为这都很清楚。而且这是怎么讲？这也是不太需要花一点时间了，大家一看就可以看出来。那我们就继续按下去哈。那就是说，以前你编目的时候呢，你是做 AACR2， 那现在要做到那个 RDA 的话呢，就是我们就有一些的规则的变动，对吧？所以。